边讲伊有个球揽客，你看袂出来对无？受当初，受当初，我个受当初啦，真正嗡嗡嗡啦。我们那个谢启坤谢处长已经高升为谢老板，领导等会哪没到，有什么照明的问题，通通可以找我们谢老板，好不好？这个谢老板跟那个海绵宝宝不讲哦。 大家好，我在这边先祝大家新年快乐。哎呀，够坏了！最强，10点半就起床，他最乖。还有那个杨导，因为他要睡觉了嘛，他不要以后当国际部长的时候听蔡林的，他说你有班，所以我大概班助，只要3个月，加工区变成好累了，哎，都是啊，我要见你了，快到啊，来啦，感谢哦。刚才的红月在讲，啊，若无阮怎样行倒来？我甲怎么跟你行呢？对，啊，对吼，迄个做，我做只感伤服务的，这是我写的啊吼，红月甲放电，去年第一本有。 袂记，囡仔袂饲啉，隔壁还袂烧蒸，啊，迄平厝的饼酥的啦，咱拢教酥嘛吼，饼酥先退条，哦，凉皮的先倒去吼。我最后要一个机会，干嘛呢？我在这。你别个太水啦，别讲啦，别说啦。所以人生在是交朋友就爱。 下边同学再来签名，今日来，这定位我做。你任何时间都可以。没错，大尾刀到遐厉害的。大姐，伊讲伊那拢伫特殊场所，但是林书记嘛伫特殊场所，林书记来伫酒店上高。这讲得足超过。大婆啊！安尼今日你开动作酒店吗？不然你刚叫我起来，你无你就讲人了。我帮你介绍。好。对哦。你讲你到迄个。我呀，我就买讲的啊。无可能，你大概就几档啊？对。你啦。而且你存在得，你即摆改有啥物？林书记，改来真大吼。高山各位，你拄仔看伊咧讲的咧出色，伊咧讲的内涵，互你了解一个道理。道理。谎话说100遍，变成真理。伊敢敢讲？懂了，对无？来，你即摆趁这个机会，吼，这人甲你做一个公亲的，甲你所有对的不坏拢讲出来，好的咱免讲。 哦，对不对啦？我你讲。你甲看，这个人你讲嘛？拄啊，伊传出来外口唔错哩。他是，各位同学，各位同学，我起来。我跟各位介绍一下哈，不，PPT 好，那里台中区，我们大台中有很多区，今天各位来到我们大坑区，我介绍一下，咱大坑除了我们那个农会。 是做一个型啦，做一个背青啦，还我未介绍，你就是唱麦克。安尼我免介绍吼，咱在地，咱来打有啦。你点啊点点啊？什么叫不来点点？无就不来啦，即摆变做做头的啦，不来点点啊，可以的。哎，我跟你讲吼，领导。 两份黄东西大条酒店，不是这样子哦。对，规场面拢伊的哦。你无来就拉我，你甲看啊，咱台湾足大好的啦。你看到咱大陆去昆山吼，你甲看好屁屁。有影无？几号这个万夫人有第2个？莫非有第2个万夫人？那有可能，您说嘛，这是万夫人。各位同学，我们万同学要说话哈，我替万同学介绍一下哈，万夫人，万夫人，大家别讲你先生，你先生，哎，万夫人，别讲来跟金姐好不好？我先过来姐，谢谢哦，谢谢，来，请坐。
你多坐上这边。我是老师，我老师，是啊。那时候就出去啊，你当兵当60天嘛？你用谁干？好开，然后在地上就好像飞一下，时速100，我在昆山都开100的。那高速公路呢？那时候刚好有高铁啊，我想高铁200，我开到那个山东，我180、200，一直开。所以我下午5点开啊，晚上8点就到青岛，平路段。不然再等下去了，老婆在看我了。好，那第一次去休假就是跟我这个同学去的。黄山，我去黄山，然后呢大年初那个元旦那天一直开，然后呢突然有通电话打电话进来说，你要小心哦，那个浙江到那个安徽速度段啊，限速好像是。捌啉水过无？捌啉过水爬袂起来无？我讲以后啦叫救护车，报杨兆公园。马上上个你走去。我来这里和平回应。啊，你是有伊会叫人塞小车到位。伊环境嘞，为好点到台中3分钟嘞。你还介绍者，可以介绍者。我讲3分钟若无够，胡歌就出来。我咧在一个垃圾。我马上来上到厝。无啦，我定困巷仔头诶，和平头啊，巷仔弯刀伊就混去啊，我。是啊那时候我买的那辆车啊我都一直在驾驶座上面开车，我只记得我的冷气会不会吹得我会不会凉，我从来不会知道说坐在后面的人会不会吹得到冷气。然后呢那天呢我是帮他们开新娘车的，我看王建华没什么流汗啊，我从后视镜看说，糟糕，那个新娘子一直在流汗，我才忘记说后面的空调。王建华他太太家请客的时候啊那个不知道都有红胎，我第一次吃饭啊一手要抓着那个绳子，因为那天风真的太大了。但是最重要的是要介绍这一对夫妻啊出来跟大家认识一下，来大家鼓掌一下。你就给修平那个学妹啦。我也是素人。我觉得都 OK。啊，讲多讲的迄个结婚，我是非常有诚意的，因为我4次都遇到台风。4次？为什么4次？第一个花莲小标的。你准就是我们有收费站嘛，对吧？我若去，爱经过迄个北投收费站嘛，4个去，拢嘛想要去。拢遇到风台。是。第4个才成功。4个。我带一个带恁。我谢郭蕾姐，谢谢啦，谢谢我们建华川，谢谢。自我介绍一下，来，我谢谢郭蕾姐。各位同学，太难得要去到国外你才知道这个人生多么的美妙。我去过国联，有一个儿子才开始定居在台湾，不然现在应该是在南极，不然就是在北极。是建底下了。帛琉就停了差不多快8年。在帛琉吗？帛琉就8天了，你8年。我今天8天好，真爽哎！但是你在帛琉住了8年，才发现这个世界变晚上你只要丢饭下去安甘酒班代表人。你们现在吃最贵的东西就跑出来了，那个算什么？代表人。可能是世外桃源。对啊。但是呢，过了只有多仅5年而已。我只要伫昆山无咧站酒店，开始受伤啦。这个4、5摆拢行地点啊尔。泡茶啦，泡茶啉酒4、5摆。那开始啦。差不多，拢讲咧讲。我就讲无啦，这个因讲起我这个大关时间拢伫昆山啦。囡仔细汉啦，某袂趁嘛囝细某袂趁，家己爱认真啦。这个资源啊。好，房间使用。好，那肯定要
啊，总干事的张国华，你现在组成旅还是连？我刚刚是张国华学校，你控啊呀，会啊，会啊，不退休，不退休啦，无啦，头多，头多，你想拍啊，你想拍啊，拍回来会。你拢过去啊？啊，过来33，13，讲过啊，哎，3了，王岐山，哎，啊他34下，34后边，这边，我看你头讲吧，我这样，叫警察来，这样我给谁？你这样，不，你这样，我找不见耍，不啦，王一杰啊，来查，不，我看你贵几个好，你你瞧，我看的，我来。找我你拍会，好啦，你等下会变较注意啦。拍会开救护车，搁俩康的啦。没有啦，也是很谢谢红月这个设计。其实办同学会就是要怕麻烦的人办。刚刚以我来讲，说在公所上班有什么东西可以帮你们？我也是很想讲这一句话，但是我是希望不要让我来帮你们服务，因为我不会有什么好事情，因为我尽量不要麻烦到我是最好的事情，那就